如果你发现你家猫频繁的抓挠耳朵，那有些情况是它确实病了，而有些情况它是正常的，就不用太焦虑。今天我就跟大家讲一下关于小猫抓耳朵的7种情况。第一种最常见的就是小猫耳螨，就像这样，但一下就能看出来，就是有分泌物，然后伴随着咖啡渣子一样的东西，这基本上就能确定是耳螨了。耳螨就是一种寄生在耳道里的螨虫，然后因为它在皮肤上打洞，所以小猫就比较痒，就爱抓。再说一下，就是耳螨怎么治疗，说来说去就一点最重要，定期驱虫。那有些家长他不知道驱虫药的驱虫冲谱，拿弗莱恩、博莱恩这些去驱虫，这两个它不管螨虫，但是你像艾沃克、诺虫艾、贝维多还有可利奥这些，它是管螨虫的，所以选择驱虫药你一定要看好，你别整了半天然后它不管。关于小猫耳螨这个驱虫药，我建议大家选吡虫林莫西克汀成分的，因为它价格比较便宜。就我之前跟大家说的，艾沃克的平替、瑞普的莫普辛也是可以的。再有就是用洗耳液和耳药对症治疗。完耳水这个东西，你只要是水剂的滴耳朵里都行。那有些家长说拿生理盐水滴行不行？也行。拿硼酸冰片洗行不行？也行。只要是水剂的，能洗干净耳朵，然后你擦干就行。如果你怕擦不干，拿个吹耳球。然后耳药呢，最好使的就是复方治霉菌素成分的。之前呢我们推荐耳茯苓，但是现在都是国产平替。你像瑞普的叶耳舒，目前用下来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完治疗耳螨需要注意，用满28天，因为正常成虫只要是正品的复方治霉菌素都能杀死，但是虫卵到成虫需要14天的孵化周期，所以说间隔1周之后再去巩固。完那个耳药你打开之后，它就只能保存1个月，但是你不打开能保存3年，所以你要是不用，过2天就放坏了。妈，还有不会洗耳朵的，你就私信问我给你发个视频。第二个反复抓挠的原因可能是马拉色菌感染，它跟耳螨有非常明显的区别，虽然都黑，但是马拉色菌比较油。我给你发几张照片你看一下。完马拉色菌和耳螨，如果你实在分不清，你上医院检查一下，或者直接就用复方治霉菌素的药也都可以。马拉色菌它就是一种真菌，所以呢它也会痒，一痒就抓了。然后呢马拉色菌它比耳螨其实好治，但是有很多家长治来治去没治好，什么原因呢？今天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就千万不能用棉签往里掏，洗耳朵一定是揉搓然后甩出来，越掏它 L 型耳道跑得越深，所以经常掏耳朵的家长把你这事停了，可能耳朵就治好了。还有就那种治一段时间好了，然后过2天又犯了的，可能就是里边没根治完，按照正确的方法洗耳朵，然后洗干净巩固上药，1个月都能好。再有不好的你私信我，可能就不是耳螨了。第3种就是我们说的球菌或者杆菌感染，也会产生黑褐色分泌物，也会挠耳朵。这种呢就是我们用复方治霉菌素的药，你给它治疗1个月，然后还是没治好，你就需要带到医院给它做一个镜检显微镜的检查，看一下检出来的东西是球菌还是杆菌。如果是球菌感染，一般呢就用点抗生素，还有一些是过敏的，给它一些激素，基本上用1个月就能差不多。那要是杆菌感染，那可能就要配合一下检耳镜还有 CT 去检查，看是不是中耳炎了。这个问题比较复杂，就不具体说了。还有第4种比较奇葩，就是耳朵也挺干净，然后外边也没啥事，但偶尔就喜欢蹬2下，这有可能它就是闲的，就没啥事，感觉痒痒了扒拉2下，或者就单纯觉得那有东西它扒拉扒拉，只要不是疯狂的输出，你就别太担心。还有第5种也是非常容易发生的，就是耳朵里边挺干净，然后耳朵周围有小红疙瘩，或者身上莫名的多了很多小疙瘩，有的可能都被咬结痂了，这个你就要怀疑是不是寄生虫咬的。最常见的寄生虫就虱子和跳蚤。那之前有客户说了，我家猫都没出过门，哪来的跳蚤，怎么能咬着？这个你就别拧了，你就身上找一下有没有黑色的小点，然后这个小点可能是跳蚤的粑粑，你放在沾水的湿巾上，你看一下它变不变红，如果变红啥都别说了，赶紧上驱虫药。咱说耳螨可能弗莱恩不好使，但是跳蚤弗莱恩最好使，你就给它带到室外喷一圈弗莱恩喷剂，然后身上再滴上体外驱虫药，然后待1个小时再弄回来。然后屋里的环境它可能还有用那个复虫胺，网上都有卖的，给环境再消杀2遍。第6个就哪可能都有点发红，然后小点什么的，然后猫死命的蹬，它也不区分哪个地方那种，看看是不是过敏了，或者是有细菌感染，就是破溃发炎了，检查一下皮肤还有毛发。如果是过敏，你就回顾一下最近给它吃的食物有没有更换，有没有新的食物，然后抓紧把这个伊丽莎白圈带上，把之前的食物恢复到正常水平，就是新食物全停掉，然后可以吃一些脱敏的药，跟咱人是一样的，宠物也有专用的。这个呢就是先切断过敏源，然后做脱敏处理。第7个也特别常见，就是皮肤病，也就我们说的猫癣真菌感染。猫癣长耳朵上特别常见，因为小猫呢得猫癣，它可能就挠完之后，这爪子一扒拉耳朵，它就粘上了，然后耳朵的免疫力也比较弱。猫癣非常典型，我给你发几张照片，然后你拿5德氏灯一照，它直接就变色。那治猫癣我就不多说了，盐酸特比奈芬、红康唑局部感染直接外涂就行，要轻微的你整点碘伏都中。对了，还有一个就比较严重的，就是耳血肿。这种呢就是你发现耳朵有问题了，它还挠，你还没有及时干预，然后这耳朵就越来越严重，那最后肿的就跟个小球似的。那这种情况你在家
肯定搞不定了，赶紧来宠物医院，这钱你还是得让我挣，轻微的咱有药，严重一点的可能要做手术。这个挺血腥，我也不给大家配图了，反正就是你要发现你家猫挠耳朵，你就按我说这几个方法挨个试一下，99%的问题都能给你搞定。还有其他问题大家评论区见，完大家觉得我说的还行，记得给我点个关注。